搭台，然后我是 Subway Production 的创办人还有导演。那大家可能如果说有最近有在看网络上面的一些影片的话，也许有人可能有认识我，或者是也许可能有也有听过我之前演讲的朋友。但是今天可能跟以往大家在网上面认识的我，或者是听过的故事比较不一样的事情是，以往我都比较积极正面和正向去传达很多的信念和理想，但是最近刚好就是处于一个创作期，所以最近是走比较多一点负能量。然后其实今天来到这边，我刚刚跟我的 partner 就是 Eddie 在聊，就是说其实我已经很久没有遭遇过这么多正能量的一个环境，就是其实从刚刚的分享一直到所有的故事的往前推进的过程当中，其实我已经真的很久很久没有遇到这么多正面积极然后充满热情和理想的一群朋友。我最近大多数遇到的都是在资本社会当中，在大家努力挣扎，然后互相可能期待能够做到一点不一样的事情，但是彼此都非常挫折，然后想要在挫折当中再往前尝试一点东西。然后在往前开始讲之前，想要先放一段精彩片段给大家看。那就这项能做能做好球，闲的是台湾没有足够球员打。台湾都有这么高吗？没有那么高吗？所以刚才是你在抱怨没有球员打的时候，我就在想，我们究竟是特别打球，还是只是不说理解打球？如果你不用投降，只要让人成功，我都要用什么？对我而言，成功就像登山，登山。每个时代都有自己要越过的山。的确，我们那年代山头是比较矮，但是现在我们就像是在登百岳。陡峭山路下很危险，但是你是学徒的，你有登山包，你有 GPS， 或者是一个技能。但是，我却在努力说服自己，一直犹豫，越往上上去，就是你错过了来跟对象的方法去说，没来得及上山拍摄的女主角算了，发现时间没有，我就只好溜回登山，从一边爬一边这样说。而且我觉得你们最要不得的就是，你们从来都不觉得自己哪里弱。看到别人在旁边拥住他，这样撑着他，我就绝对输不了。在我眼里，他只是一个人，没有自己的位置。好，这个就是我最近完成的《This Button》的网络影集的其中一个关于登山的比喻的一个精彩片段。然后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到网上面再搜寻 Miss Bartender， 然后里面有更多更完整的故事。我觉得每一个价值都有不一样的观点，然后在第二季的这个影集当中呈现两种或三种更多不一样的想法。那其实对我来讲，我自己也都挣扎在各个想法当中，然后时时刻刻都觉得迷惘，时时刻刻都觉得不知所措，应该要往前走还是要往后退。那在往下开始讲之前，还是先稍微简介一下，我是 Miss Button 导演创办人，然后我毕业于台湾艺术大学广播电视学系。在毕业之前，我在大学的时候做了几项事情，让我能够在毕业然后在退伍完之后马上就可以创业。首先第一个是我完成了一系列的商业网络影片的操作，就是林玉平阿喜他这整个专案就是口头禅系列短片，然后在网络上面达到我至今都没有办法超越的疯传，就算是刚刚那个有小五哥在演 Miss Bartender， 他剪辑了成一个精华短板，他在 Facebook 上面有了100万的 viewers， 但是他还是没有办法超越我在大三的时候做了一支女朋友的口头禅，造成好几百万的疯传。但是很可惜的事情是，Mr. Bartender 是总结了我创业之后一大堆辛酸血泪史，然后花了一年时间编剧，然后无数的挑战之下拍摄完成的。但女朋友口头禅很不幸的，她只是在三个小时之内就街头拍一拍结束，然后上传，然后就造成网络疯传。其实我觉得我自己如果回过头来去看这些事情的话，我会觉得还蛮可惜，自己那个时候并没有那么快的察觉到这一点，然后一直往下拍下去。拍到后来就会发现，台湾好多网络短片都长成什么什么的口头禅，到现在还是有一大堆口头禅和一大堆的枯手的搞笑影片系列，这没有不好，但是我只是觉得好像现在我们的选择越来越少了。那另外的话，我自己也有当街头艺人，就是大家也许如果在华山微秀或者是以前华山还没有那么商业化的时候，我自己也比较喜欢站在华山的街头做那个行动雕像，就不动那个。
然后我觉得这个行动雕像和这其中我去参与的一些不一样活动，让我人生的生命经验有很多不一样的故事和翻转。那最后的话是我自己独立制片《复刻青春》，它让我在影展上面略有展过，就得了几个影展的首奖啊，然后等等，然后让我在毕了业之后，因为有商业操作的可能性，有表达的经验，然后有影展的算是认可和认证，所以在这个社会当中得到一些价值的肯定，让我可以在退伍之后就创业，然后创业之后就往媒体圈这一块不断努力着。但是在努力的过程当中，这边就是从正能量转到负能量的一个过程，从创作者一路走到创作，这并不是说我现在变成一个 investor 就不可能，我的财力资本没有到那么雄厚的地步，我只是从一个导演，然后开始我每天要去面对 abortion， 开始要面对很多不一样的 angel fund A round B round 或者是 pre， 巴拉巴拉很多的专有名词，然后我的同事们大家也都看到我本来在看剧本，然后现在每天都在看合约，然后从很多不一样有的没有的事情当中，我渐渐的失去了很多属于创作者应该要有的价值和故事。一年半以来，现在可能对某些人来讲，我好像已经成功了做到一些不一样的事情，开始可以跟线上一线的演员合作，开始去参加很多不一样的活动或是 party， 然后有很多不一样的商业案，一直往前的前进当中。但是对我来讲，我失去的东西比我得到的更多，所以我现在就是处于一种放空的阶段。其实我本来是很热于跟大家一起交流，就是譬如说像刚刚 Tea Time 的时间，就是很喜欢跟大家互动。但是最近我变得比较沉默寡言一点点，就是因为我觉得我最近负能量累积太多，我怕一开口就是一片灰暗，所以还是不要去影响这么正面而快乐的场。那我最近的话也是一直在思考，说我到底要选择忘掉什么。所以我每天都在跟我的partner， 然后每天都在跟我的朋友们在聊，说，哎，这件事情可以交给你们做，然后这件事情我可能没有办法负荷。我想要再回过头来，再退后一点，回到什么叫做创作者，然后还有回到什么叫做导演，而不是一个创业家。因为我从头到尾认定我的身份一直以来都是 director， 不是一个 startup 的一个人。因为 startup 和 director 这是两码子事情。可是为了要能够成为一个好导演，为了要能够在这个环境当中做属于自己的故事，我也不得不这样子往前去走。这其中讲一个非常现实的事情，其实这个世界就如同可能刚刚 Jeff 讲的那个角色一样，其实 Jeff 他在批判年轻人的那一 part 那一大段词，是我发自内心写出来的。因为真的有很多的人，大家在思考的过程当中，我们错失了很多机会，同时也没有考虑过两造双方的可能和情节，所以造成了我们现在社会没有办法大家一起好好的 co-working。譬如讲一个最实在的 co-working space， 台北很多，然后 co-working space 里面走进去，你会发现全部都是一个同质性的人，但是那个同质性的这个圈子和这个人当中，大家所散发的可能气息或氛围，他有没有办法怎么样去支撑他们往下一步发展？有些人可能会说不一定要往下一步，可是不可否认是在那个 space 里面的人，大概70-80%都是想要再往前更多走一步。可是在这中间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gap， 是双方，无论是我们现在在聊的年轻人跟上一代，劳方还是资方，还是各种梦想和理想和各种不一样现实差距，这中间有一个很大很大的鸿沟。然后当你在跨越的过程当中，你会渐渐的感觉失去了自我，那其实也是我目前的一个状态。那我跨越了过去之后，我现在想要再退回来，可是我一直在找到底有没有什么一个桥梁是可以介于这两造双方之间的一个人。那讲完负能量的东西一点点之后，想说还是带给大家我自己最喜欢和最热爱的事情。拍片是我最浪漫的一个痛苦，它也是我唯一的一个梦想。每一次在拍片的过程当中，我的人就像腔调一样，就是一开始会很专业认真的跟大家说，好，我们下一个镜头，我们下一个东西要怎么做。但是大概拍片超过了10个小时之后，我因为喝了太多 Red Bull 加咖啡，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个，如果大家那个精神不好的话，你可以试试看 Red Bull 套 Espresso 两个加在一起，然后加在一起，我个人的话是一天最多喝两套，然后喝第三套就会心悸。但喝到两套之后，我人就变成一个精神亢奋分裂的状态。如果有缘大家一起到片场来玩的话，应该可以看到一个白痴人在那边当导演。可是我觉得那个就是我最浪漫的痛苦和我最享受的一个氛围，那个才叫创作，那个才是我想当一个 artist， 我想当一个 director， 我想说的故事。我不是在乎的是那个形象，就是导演一定要带一个感觉像是导演帽的东西，然后在现场很帅的坐在那边，然后指挥。没有，我享受的是现场的痛苦和变动，各式各样不一样的事情。对，我觉得这个是我
自己很相信的东西。然后这个故事想要跟大家是经历过低谷才能够认识自己，就是低谷每一个人都有。那我曾经经历过一些不同的低谷，包括可能是从感情上面受挫，然后一直走到资金上面受挫，然后一直走到理想上面受挫，然后一直走到所有东西全部都挫败了，然后自己只能借酒浇愁，然后每天都在 hangover 的状态之下，不断的往前想办法要去支撑自己的梦想。那其实那个低谷的故事说起来很长，那简而言之就是绝境，就是你对一个 startup 和对一个导演来讲，你遇到一个绝境是你没有钱了，然后你欠债了，但是你偏偏其实是可以去拿很多的广告，然后这个社会，好，台湾这个社会很特别。分享一个故事，我其实本来在那个该怎么讲，一个商业的创投聚会当中，有人开了一个很漂亮的价钱，然后我就想说太棒了，这个就是我做bartender的其中一个价值，我终于拿到这个社会某一些资本，可以让我去完成我心目中想做的梦想。但到头来我才发现，这两个月我都被这群创投家给玩了。那玩我的创投家不是别人，是台湾人。台湾人很特别，就是他觉得中国大陆那边有市场，所以呢，他就告诉你说你不要往中国那边去走。但他们又发现了我这个人虽然不是一个愤青，但是我热爱留在台湾，所以慢慢的就变成是一个圈套，然后隐性的让我资本不断的在往下消耗的过程中，等到我的损益已经完全没有办法平衡的时候，提出一个非常非常扯的一个 DD deal， 然后我看到的时候我就傻眼，然后但是那也没有办法，所以就在那个绝境的时候，我就尝试了，那我做 crowdfunding 好了。大学我 run 过一次 crowdfunding， run 了50万，结果我下一次出了社会，用心全力再 run 了一次 crowdfunding， 他 run 不到20万，那又再一次的失败。所以在全部的失败当中，我还是想说，我想要继续往前进。至于怎么鼓励自己，其实这是一个负面的故事，不断用酒精麻痹自己，然后麻痹了之后，你会开始去思考啊，人生除了 hangover 之外，你还有一些不一样的事情可以去做。对，那其实，在其他比较正能量的场合当中，我就会说我去跑步和运动，但大家。但是大家看到我现在身材，就知道我其实遇到负能量不是跑步运动，对，这个是比较诚实的老师可以据实告一些事情。不过我是建议这一段如果真的记录下来的话，还是尽可能不要放到网上面比较好。然后接下来时间有限，所以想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就是努力不必然成功，但努力却是成功的必然。我觉得这个成功的定义有很多不一样的价值。对你来讲，你可能觉得旅行是一种成功，对你来讲，你可能觉得金钱是一种成功，对你来讲，你可能觉得拥有家人是一种成功，对你来讲，你觉得人生当中能拥有一次 romantic， 那个就是最棒的成功。那既然讲到 romantic， 这个就是永远没有办法努力的事情了。如果你觉得你的恋爱是成功的话，那很多时候努力是没有办法经营成就一个好的恋爱。所以放诸四海皆准，我们无论去做什么样的道理，它都没有办法透过努力来绝对的成就这一切。可是如果你不努力去经营的话，你永远都没有办法成功。举个例子，像小五哥，他非常认真的努力的在他的演艺事业上面，他已经是一个算是 A 咖，在电视圈里面来讲，但是他是在现场里面对本子最认真的一个人，他是唯一一个演员可以把从头到尾的本子全部念完，然后并且加上戏在这出剧当中，同时也是唯一一个我在喊了咖之后，我要说现场修正，他是第一个到我身边的演员，不是其他的人，是他。所以我觉得每一个人在成功的路上，你说五哥他最近真的成功吗？其实也不算，他其实比起线上其他的一些小生来讲，他错过了一段黄金的岁月，这是他的选择。所以努力他到底有没有办法去带来成功或者带来价值，这不一定。但是如果你不透过努力的话，你离你自己心目当中的成功会越来越远。那因为时间比较少一点，所以最后只讲最后一件事情，选择。我们这个时代有太多的选择可以让我们去选，所以也让我们不认真的做一个选择，变成一种选择，就是我们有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可以去让我们挑之下，我们大家都觉得，哎，这个我们可以试，那个我们可以试，然后这个也可以试。但是每一个尝试，它其实它都带来很大的不一样的结果。讲一个最实在的，就像刚刚我们讲舞台剧好，我们假设我们今天要去买一个舞台剧的票，你会选择看谁的舞台剧？今天你会选择看什么电影？也就相对的决定了今天国片会不会好看。我们今天决定了你要不要打开电视机，就已经决定了今天的媒体到底会不会好看。所以每一个人自己对别人客观的选择，造成了这个世界的主观。那我们现在在努力的方向，就是提供一个大家不同的选择，然后期待是有一天我们的选择可以多一点影响这个社会的改变。大致上就这样，谢谢大家。